欢迎来到 Phonephone， 欢迎来到 Phonephone 自然音标的课程。Phonephone 自然音标的课程，今天老师要为你介绍的是短母音一、短母音一，以及它的 rhyme， 它的连音以及韵音的方式。好，短母音一，它的发音方式。短母音一，它的发音方式就会念成 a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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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i， 好 ai ai ai， 好，这个发音方式。而 ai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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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这个音呢， ai 它就有点像是我们念字母 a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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好 a， 我们只念 ai。而不念 e 的这个念法，只念前面不念后面的这个念法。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为什么字母 e 短母音 e 会发出 a a a 的这个音呢？来，我们先看，有学过 KK 音标的人，都知道，我们在看到这个符号时，我们会念成 a a。A， 也就是我们 IPA 协会，世界音标组织，它把 KK 音标当中的 A 转换成这个二元音 A， 也就是长母音 A 的念法。为什么会这样子呢？ KK 音标中的 A A A， 这个实际上它的念法就是 A A A， 在标示中，它所出现的不同点是在 KK 音标中时，它没有真实的把这个二元音标成两个符号，以至于在 IPA 协会后来的制定方式中，认为这样子的符号双元音就必须要用两个符号来标示，也因此有部分的书籍，它会误导同学们把旧有的 KK 音标中的 A 标示为直接转换成 A A A 这个音，有部分老师完全不了解说 A 其实转换成 IPA 协会中它会变成两个符号，而不是变成一个符号的短母音 A A A， 因此我们讲的 A 短母音 A 就是指A， ABCD 的 A， A 只念前面的 A， 而不念后面的 E， 这样子的念法。好，我们今天来看看我们今天的重点了。短母音 E 如果搭上字尾 NT， 我们知道 N 跟 T， 一个是有声子音，一个是无声子音，所以我们如果 ENT 的话，我们会先前面组合的比较密切一点，再拉出最后一个无声子音 T。无声子音 t， 所以 ent 在字尾的时候呢，或者在连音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发成 ant ant ant， 而 ept 我们则发出 apt apt apt。 那注意一下， p 跟 t 两个都是无声子音，所以我们就会跳着念 pt pt pt。 那 ENT 呢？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两个会跳跳，好像用跳跃式的这样 put 这样跳跳两个音，而这个有点像有点叫黏在一起 ，ant ant 是 ant ant， 这差异性就是当你遇到两个都是无声的时候，你就会这样 put put 这样子跳两个音过去，而不会黏在一起。好，来。所以回到我们今天的重点 ，ent ant ept apt apt apt。 好，来，在我们今天我们的 rhyme 的地方 ，rhymes 我们的连音，我们的韵音 ent 念 ant， 所以在前方可以加一个 c、两个 c 或三个 c， 一个子音头、两个子音头或三个子音头
啊，就做给你做个复习，三个子音头的时候，通常都是两个 C 加一个 R 或 L 啊 ，L 或 R， 所以来哈，不会有四个 C 哈，因为四个子音连在一起没办法念哈，所以我们来看 B E N T bent bent 啊 ，C E N T 记得 C E 哈，记得看哈 ，C E C I C Y 啊，都会念成 S。啊，所以 C E 我们写个 S N sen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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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he and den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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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he and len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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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 and ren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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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 and sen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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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 and ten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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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w and went went.Went, and sent, sent, sent. 注意哈 ，sc 可以发出 s，sc 也可以发出 sk， 啊，这完全是不一定的形式哈。所以你给我们看到这个地方 ，cent, sent, scent， 在 KK 音标中啊，或者我们讲音标符号都是标 sent。啊，也就是在每我们讲的拼音逻辑中，哈 啊，你的拼法不同，发音却一样的单字 ，c e n t sent s e n t sent s c e n t sent， 哈、啊，还有 s p e n t spent， 啊，好 e p t apt， 所以 k a kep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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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w a wept wept。Wept, crawl and crap, crept, crept, slept and slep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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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wore and swept, swept, swept. 再做最后一次练习。Bent, bent, bent, sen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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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dent, dent, dent.Lent, lent, lent, ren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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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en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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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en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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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wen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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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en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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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pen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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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kept.Kept, kept, wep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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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crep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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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lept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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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swept, swept, swept. 谢谢观赏。